小杰的智力到底随了谁？在猎人人君柯南的世界，作为动漫里绝对主角的他，智力却一点也不在线。光是贪婪之岛的游戏规则，就能把他的脑袋想冒烟。关键这是金弄出来的游戏，我想说，金的优秀基因，你可是一点也没有遗传到。最致命还是他听不懂对手的能力。当初拿库路普及了半天波特克林，他却一点也没有听进去。我想，这也是富坚老师不让他上黑金号的原因。毕竟在这艘船上，可是有无数个柯南，尤其是老大麾下的私设兵，分析推理能力可以堪称一绝。在志贺九英勇就义后，老大迅速召回了老七那边的私设兵，或说老九从回可罗那边回来后，像打了鸡血那样，有事没事就在寝室里面抱起，生怕别人不知道他厉害一样。现在就连老大都不得不提高警惕，并视他为最危险的人物。小格多尔对其汇报了老七那边的情况。在事件开始前，除了老九传过来的那阵共鸣声，房间并没有什么异样。当时第二王妃的卫兵上前查看门外情况，随之就传来了志贺九的枪声。神奇的是，轰鸣声与枪声几乎同时消失，所以他判断是老九能力搞的鬼。老大似乎听懂了一点，或许志贺九是为了给自己挡枪，才会遭到老九的迫害。小格果然也有柯南的水平，三两下功夫就推测到了老九剑的能力。老九能力的那部分，光头哥表示认同，而他不认为志贺九会挡枪，原因有3点。志贺九可能不知道老九对其发动攻击，按照此刻的地理位置，老九想要直接攻击指定区域的老大，还是十分费劲的，除非他不顾前面2位王子的死活，大开杀戒不是老九的风格。第2点，如果老九有能力逼着志贺九，倒不如让其去暗杀其他王子。第3点则是他认为王子之间无法自相残杀，如果念兽之间能够相互攻击，那么这场继承战早就进入了白热化。到了那个时候，那只继承老大性格的念兽必然会大开杀戒的。如果攻击是老九念兽的所为，那么他是不会对老大发动攻击的。志贺九的能力为操作系，在那一刻他已经想好了作战的方式。操作系能力是先发动的一方先赢，而志贺九的能力发动时会先对自己进行操控，所以别人是很难操控他的。想到这里，他还是决定放弃派里哈恩前往老九那，然后让多尔回到老七那边进行深入调查。时间来到了出航的第10天，第4次轰鸣声传到了老大的耳中，接着他们就监听到了维特的惨叫。维特应该是顶替志贺九的私设兵。在通话中断之际，维特给他们说出了几个关键词，分别是弓箭以及无法防御。根据老大的描述，维特的表里一体是攻防兼备的能力，本来想用能力短暂牵制老九的，没想到他如此好战，老大这波可是亏大发了。为了搞清楚老九的能力，现在反倒一连赔进去了2个人。不过以他的能力来看，维特还是活着的。增加的五角星则是代表志贺九的能力，他提出要把木塞监视的能力从老二转移到下一位私设兵身上，不料却被光头哥给制止了。他表示老二的能力比老九的更加深不可测，接下来光头哥会进行重要的部署。